哎呦我去！100万个大学生毕业了没地方安排工作，你们嫌多；900万个新生儿出生，你们又嫌少；35岁出去找工作，人家嫌老；55岁想退休还嫌太早。这个社会到底是咋了？无人快递车代替了快递小哥，无人驾驶代替了司机，无人扫地机器代替了清洁工，现在又整出来一个无人公交车，这个是无人，那个也是无人。那你提倡人结婚生孩子干啥呢？把这孩子生下来，你连个卖苦力的机会都不给啊！你让人家生孩子的目的是干什么呢？难道就是为了让他们买房买车做贷款吗？你没事别再盯着老百姓的口袋了，老百姓从来不羡慕你饭桌上的鱼翅燕窝，你们的头脑好使，这点我们不得不承认。但是你们永远记住一句话：科技是用来服务人类的，不是让人类走投无路的。老师说的挺有道理的啊，我举双手赞成。好。